藍天與白華下化有風空，這歌輕輕從為誰人贈送？似樹高果凍，盛夏變冰凍，甜甜是像窩心的抱擁。幻想中的你像木下雨風，靈清潔年華在雨內漸凍，摯愛的心跳，綿甜的觸碰，猶如童話之中的愛戀，訴說得出眾。如草沙遮掩了半朦朧，誰透過這月兒望天空？炎夏雨，有誰知道？似單戀這晚風，常聽的歌詞齊仍會播，而這笑臉又來提醒我，如今這來未得心醉，本清風的逝水，為我